所以以事帖全伫遐禁食3日，然后准备心要入皇宫来见王。啊，是安那迄阵迄个时阵，以事帖若要见王，王若无伸出伊的拐杖，伊就爱死，因为迄阵的王拄好差不多亲像咱咧开国民大会还是立法院会，所以伊毋得开会，风向袂使凊彩去。但是风向是即个亚哈随鲁王真疼的一个某，所以当伊入去的时，伊伸手问伊讲：王兄，你爱啥？就算讲你要甲我讨我国的一半，我拢总要互你。所以伫迄个中间，以事帖转甲伊讲：我想要请你甲哈曼来阮兜食饭，来伊的宫殿内底食饭。所以就安尼转去。我毋知影咱敢还阁会记得咱今仔日所读的经章。王伫半暝困袂去，结果起来读历史册，读，全读到末底改，伊有救着王的命，全甲伊问讲：啊有想事末底改啥物货无？结果末底改全其他的人全讲无想事伊啥物货。所以当王拄好伫想的时，哈曼全入来，国王全问哈曼讲：哈曼，假使若有一个伫王的面前是看做足重、佮足尊贵的人，你想应该安怎款待伊？结果即个哈曼全心来想讲：啊，伫王面前非常尊贵的人，大概就是我哈曼啊，所以我来一定要好好啊讲一下。即个哈曼全安怎讲呢？伊全讲若是王所欢喜爱赐荣耀互伊的，就是爱安怎款待伊，亲像一百步，爱牵一只马，互伊骑，然后将王的衫互伊穿，将王的帽仔互伊戴，然后牵伊伫城市内底互伊洗，佮一路画讲。这就是王所尊重、所看重的人。哇！这个哈曼讲了真大声，无想到王全甲伊讲：我感觉这个办法袂歹。好，哈曼，你去牵一只马，摕我这个衫，然后互末底改穿，然后互末底改伫城内洗一遍。你牵这只马，然后大声喊讲：这就是王尊荣的人。哇！这个哈曼本来是伫因兜起一个家仔，想要甲哈曼想要甲末底改吊伫顶悬。咱耶稣死时定伫落十字架有可能对遮来。我敢来当讲有可能，只不过因的迄个架形无共。所以哈曼全真正安尼做，哇！心内气到要死。本来伊想要甲即个末底改害互死的，无想到讲，既然叫伊全爱牵迄只马带末底改，结果后来佫发生事，全佫伫遐咧讲哇！迄个以事帖后来真正全请即个王甲哈曼去因兜食饭，然后王佫问以事帖讲。皇兄，我足疼你呢。你想爱啥？你请我来恁兜食饭圣经记载拢总食2摆，食2摆了你到底有啥物要求？你甲我讲，就算讲是国的一半我拢互你。结果即个以事帖转用好的甲王讲：王啊，请你留我的性命，因为咱波斯国内底已经要定法要杀死犹太人，我就是犹太人，所以假使你即个法若落去，阮规族包括我在内，拢总爱死。结果即个王全足生气，到底是甚物人定即个法的？结果人全甲王讲：就伫边甚物人？哈曼。哇！惨啊！我甲问题拢问了尔，等一下无通迄落。
这帮我开一个啊，这胶带连起来啊。啊，全伫迄个中间，全甲伊讲了啊，讲，就是下班，啊，结果边仔全有人搁甲王讲，王啊，我甲你讲，就是即个下班想要刣月底界，所以伊伫因兜的后壁起一个价真悬，想要吊死月底界。即个王全真受气，讲好啊，安尼啊，来处罚即个下班。哇，即个下班全惊着，伊全跪落去，跪啥物人？跪啥物人？好，等一下爱举手吼，无到时我金沙全滚袂出去吼。全伫迄个中间话讲，就是，哦，我讲到对。全伫遐咧讲啊，就是即个哈曼要刣死迄个月底界，所以哈曼全赶紧跪落去，要跪以斯帖，全踢破以斯帖的衫。踢破伊的衫，王看到阁愈受气，一拍，甲吊死伫伊家己所立的叉架顶面。所以最后即个哈曼全去互吊伫伊家己所做的架顶悬。亲爱的兄弟，伫即个故事内底，有两个我想要甲咱大家分享的。第一个是。对着即个月底界，伊真特别，伊其实是救王有功的人，但是伊敢有伫迄个中间求讨伊的报酬？伊无伫遐求讨伊的报酬，反正伊拢点点。但是点点无代表上帝毋知，等到上帝知影伫迄个中间。上帝伫迄个中间，到特别的时，才来经月底界。伊互即个王半暝无着无伫，困袂去，全起来，看到月底界过去所做的功劳，然后无得到赏，全伫迄个中间想要赏。亲爱的兄弟，有时咱拢甲月底界真相像，咱做真济，但是咱亲像无得到。应该有的报酬，但是亲爱的兄弟，伫遮咱要互相勉励。就算讲今仔日伫你的生活、伫你的家庭、伫你的朋友、伫即个教会中间，你付出真济，你无得到报酬，但是咱要互相勉励，你无委屈，因为有可能上帝伫你的身上有特别的计划，迄个计划。毋是咱的神所会当伫迄个中间来了解，咱只有顺探伫上帝的计划内底。上帝讲什么时，就是什么时。所以今仔日检查的咱所做的，咱无随时互人看到，无得到迄种的娱乐，请咱爱有耐心，请咱爱会当吞忍，请咱会当。看见上帝伫伊世间、伫你身上特别的计划，就算讲咱看无迄个计划是啥物。第二项所要学到的功课，沉默的代价。什么人沉默？假使今仔日即个以斯帖，伊家己做皇帝，伊看到无公义的事在发生，但是伫迄个中间，因为伊是皇后。所以，伊点点无讲话，沉默的代价，最后的是啥物？劣币驱逐良币，所以规个犹太人就无去。亲爱的兄弟，伫咱的生活，伫咱的教会，伫咱工作的职场顶悬拢同款。假使你看到无公义的事，你伫迄个中间常常拢只有点点无讲话，有时袂互咱。所徛在的环境哪人哪好，反正是你会看到一寡还阁愿意行伫公义的中间的人，一个一个去互踢出去。咱所徛在的环境只会愈来愈乱。所以伫即个中间，咱要学两项功课。第一个是
学理解，伊会当伫该得到想的时，伊愿意恬恬无讲，无看家己所拄着的境遇诚做委屈。但是咱所要学的第二项的功课，就是伫以斯帖的典卷，虽然伊是封约，但是伊无因为犹太人亲像甲伊无关系，伊就恬恬无讲话。伊反倒会伫迄个中间，勇敢讲出伊该讲的话。亲爱的兄弟，这两个人，伊不只是伫犹太人的历史典卷来记载。然后伫圣经内底，一直到今仔日，咱还阁有读着。伊还阁伫伊朗即个国家内底，伊的梦还阁保存真好。我毋知影你敢有甲我同款的想法？以斯帖假使是一个王后，伊是安怎无甲国王总做伙？以斯帖甲甚物人总做伙？原理解。然后伫伊朗内底的犹太人，基本上拢互杀甲差不多啊。但是伫迄个所在，恁看会到吗？哦，安尼后壁迄个荧幕歹去啊，迄个我看袂到啊。以斯帖甲伊的堂哥约底改，哦，即个是对另外一个资料出来，即个是伫网络顶管一个叫做斯诺的学屋内底，伊所写的文章《沉睡的以斯帖》内底所有的图，即个就是差不多咱看迄个梦，即个梦到今还阁伫的。然后，即个列比伊是犹太人，伊的家族顾即个梦已经2500年。即个家族顾即个梦已经有2500年。即个是梦的入口，真细哦，就是伊记的所在，这是梦的入口。然后伊理解学内底有一个亲像客厅，这是所谓会客室。哦，即个人就是即个人，哦，共一个人。然后我伫两个人无共款的网络资料内底，看到无共款的相片。有共一个人，拢是即个人，哦，共一个人，哦，啊，即个是呢会客室，啊，顶悬所写的字，拢总是希伯来文。以斯帖的梦对即空入去，哦，可能咱看无啥会清楚哦，对即空入去，哦，即个就是差不多迄个空，一粒仔空尔，啊，全对遮入去，啊边啊，伊伫边啊，阁有10条界，用希伯来文写的10条界，然后这入去，伊呢梦的头前有牌啊，哦，一个条的是写以斯帖，另外一个是写约底改，哦，即两个真特别。你愿意为着啥事来恬恬无讲话？有时人伫心内受委屈的时，咱要为着家己来申辩。有时咱受到歹款待的时，咱想要伫迄个中间大声吼叫，但是你为着啥事来恬恬无讲话？你阁为着啥事愿意徛出来讲话？有时人真悲哀，因为人常常拢为着家己的利益徛出来讲话，为着别人的公义恬恬无讲话。但是这就是今仔日咱伫遮通过以斯帖甲约底改因的故事，所要重新学习的一个功课。咱要重新学习，为着上帝的公义徛出来讲话，为着家己的利益恬恬无讲话。愿咱今仔日伫即个所在做伙来学习，互即款伫以斯帖甲约底改典卷所发生的代志，头尾将近2500年，咱三角学习诚侪咱信仰典卷的功课。最后，我要用一个故事来做结束。这是我来到加拿大时所听到的故事。我想这毋是故事，因为不止一个会友安尼甲我讲。
因讲因的囡仔伫外口的路里看到车祸，看到车祸了后，全转去厝里，急要敲电话，敲电话要创啥？要做啥？要做见证人，要报案讲伊有看到伫什么所在有一场车祸，然后伊要伫迄个中间愿意出来做见证人。即个爸爸嘛是咱教会会友，这毋是一件尔，这是我听过伫咱，敢若伫咱教会我听着2摆，拢共款，无共的囡仔做共款的事。爸爸转甲伊讲，迄也无你的代志啦。你是要做啥物见证人？但是囡仔全甲伊讲，当然囡仔是伫遮读册大汉的，伊甲伊的爸爸讲，因为我若无出来做见证人，后摆交通就会乱。我若无出来做见证人，后摆交通就会乱，规个交通就无公无义。所以伊伫迄个中间甲因爸讲，我一定爱出来做见证人。虽然做即个见证人对我无啥物利益，但是我是为着加拿大以及我所住的即个城市的交通来做的。即个爸爸在甲我讲遮个话时，迄阵我听无，我嘛无了解，是安怎一定爱出来做见证人。你过你的生活，我过我的生活。但是后来想想的，假使咱若伫路面车祸，甚至有伤亡。有人伫迄个中间过往，咱敢会期待找到一个见证人，看到当初是发生啥物代志，甚至伫迄个中间会当保护应该保护、替伊讲话的人来讲话呢？这是我伫加拿大所学到。今仔日艺术贴甲博底界，伫即个中间所发生的功课。我有发现，伫咱华人的传统文化典范，真好伫看到，因为迄无我的代志。我万一若出来做见证人，到时去用拍咧，咱会安尼想。但是我今仔日看到，伫咱中间有真济，伫加拿大大汉受遮的教育的，因所做的，拄啊好就是艺术贴甲墨底界，因伫圣经内底。通过即个故事，所要甲咱教的，亲爱的仔，伫不该点点无声的时，你爱开嘴；伫不该为着家己的利益来讨的时，咱来点点。愿咱伫即个中间，做伙甲咱的囡仔学着信用的功课，咱三个来祈祷。听阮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，互阮即阵读台湾册，伫台湾大汉有华人的文化甲习惯的人来到伫加拿大。当阮看见伫即个国家有你信仰的分野，互阮看见你即个国家的内底。通过教育，互真侪人来做，阮今仔日伫圣经内底所读到的功课。主，阮恳求你帮助阮，帮助阮即阵受华人教育的人，来到加拿大，转变阮的观念、想法甲做法，互阮伫即个中间重新学习，阮要愿意成做你上帝国公义的囝子。愿安尼祈祷，感恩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